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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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随着一声巨响，只见一只金毛狮猴穿天而行。他的诞生使天宫发生了地震，他为自己的诞生而感到十分开心。就这样，他开始在沙滩上奔跑，一边跑一边还发出了诡异的笑声。天上的千里眼和顺风耳发现是一只石猴，玉帝一听微微一笑，哦，原来只是个猴子，哎呀，不管他。另一边，猴子捡了一串树叶挡住了自己的雕，然后在山中发现了一群小伙伴。猴群们商讨，谁能够跳进瀑布当中的洞穴，就拜他为猴王。那么石猴道，我来。只见石头攀住洞口的树枝蹭了蹭，啾儿就进洞了。石猴发现水帘洞里面的光彩十分绚丽，就像卡拉 OK 一样。于是就这样，石猴被猴子们奉为猴王，并且带领着大家在这水帘洞中定居。突然有一天，有一只年迈的猴子去世了，猴子们告诉石猴他挂了，并说总有一天我们也会死。石猴一听顿感悲伤，夜老猴子道可以到古洞仙山找一人学长生不老之术。哎，为什么以前你们不去？于是石猴渡海来到了人类社会，一上来就遇到了一个人在卖大力。您吃我这个祖传秘方大力丸。而石猴的长相自然被众人认为是妖怪。之后在一农夫的指点下，石猴决定找当地的菩提祖师。而菩提祖师明显是一个高人，他早已吩咐童子说门外有人求师学道。而从此石猴的命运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石猴拜菩提祖师为师父，祖师赐其姓为孙，法号悟空，从今的起你就叫孙悟空。石猴一听高兴坏了，哎呦，名字了，我叫孙悟空，哇哈哈哈哈哈，哎，叫孙悟空。随后菩提祖师问悟空想学何道术，悟空曰有啥学啥。菩提祖师道，那我教你求仙问卜驱邪避凶之术如何。悟空听曰道，可得长生否？菩提祖师说不能。悟空道，求仙问卜不如自己做主，不学，那我教你念佛诵经超真降圣如何。悟空同样说可得长生否。菩提祖师道，若水中捞月。悟空道，念佛诵经不如本事再生，不学。祖师道，那我教你参禅打坐戒鱼吃斋如何。悟空同样道，可得长生否。菩提祖师道，如镜里观花欲斋不能。悟空道，打坐参禅不如弄棒打拳，不学。菩提祖师闻言震怒，说你这也不学那也不学，让你看看我借此的厉害。于是对着悟空啪啪啪就是三下。结果悟空悟得祖师真意，半夜三更找祖师学道。祖师笑曰，我这有两种牛逼的法术，一种为36变，一种为72变，你想学哪一种啊？悟空答曰，弟子愿学多的，请师父传授72变。72变的主要用途是用来躲避天雷阴火避风三灾，以达到长生的目的。此后菩提祖师还传授悟空筋斗云，一个筋斗就可108000里。而当悟空学会了这些法术之后，菩提祖师却让悟空回去。悟空闻言大惊，称自己向师父学都如此神通，还没来得及报答，怎能就此离去呢？菩提祖师笑道，谈何报答，若你往后惹下大祸，万不得说我是你师父，从今起你就被逐出师门。悟空懵逼，他看着师父离去的背影越来越像幕后黑手。回到水帘洞，意外认识了以牛魔王为首的几只妖怪，他们在一起喝酒畅谈，悟空也嗨到耍刀助兴。但是洞里的兵器悟空却觉得十分不顺手，为此牛魔王建议，何不前往东海龙宫找龙王借一兵器。来到龙宫，龙王还是比较有礼貌的，他先是拿出一件大钢叉，但面对此钢叉悟空却觉得太轻，随后又拿出双锤，悟空则举起双锤挥来挥去。接连使用了很多的兵器，悟空就没有一件满意的。龙母这个时候建议，
何不让他去试试定海神针，重达13500斤，而这个重量众人都认为悟空不可能拿动，这样就可以将他打发走了。结果悟空不仅拿动了定海神针，又发现纸张可以变大变小变长变短，为此龙王自然不乐意了，因为定海神针是东海的镇海之宝，此针又名如意金箍棒。回到花果山之后，悟空迫不及待地为大家表演了会变大会变长的棒棒，此棒棒不断地延伸直冲天际，也因此惊动了天宫的玉帝。年仅5岁的悟空被勾魂使者勾走了魂魄，他来到了阴曹地府，这里的人说他阳寿已尽。悟空怒道，我早已跳出三界外，不在五行中，怎会阳寿尽呢？因此他大闹地府，篡改生死簿。于是阎王和龙王都上天请玉帝做主。这时一名曰太白金星的烧猪跳出来说，那孙悟空既已修成天道，何不拖上来给他封一官半职，也好约束他。而天庭上几乎所有的官位都已经满了，只有御马监差以管事，而悟空则以为官位很大，于是心甘情愿受封成为天庭弼马温。成为弼马温之后，悟空整个人极其 happy， 这种在天庭当官的感觉让他十分新鲜，于是他展开了看我策马奔腾共创人世繁华的生活。但后来在五起星君口中得知弼马温原来只是个养马的马夫，这让悟空十分震怒，他一气之下回到花果山，听猴子猴孙的建议，与其被天庭封官，不如自己封自己，与天高与地齐，我就自封为齐天大圣。而此行为已意味着和天庭正式开战，首先由巨灵神出战，然而巨灵神却完全不是悟空的对手。悟空大喊道，再找个抵用的来。而第二名登场的选手是哪吒，而哪吒也在数回合后被悟空击退，而另一面的太白金星还在游说玉帝，干脆就封他个齐天大圣的空衔，你可以不给他发工资，不给他权力呀。这个骚猴一看就是要面子，那么很明显玉帝又纳谏了，而且觉得他太闲，让他去管蟠桃园。哇，让猴子管蟠桃，玉帝的操作果然很迷，那悟空自然吃了个够本。后来王母娘娘设蟠桃宴，七仙女告诉悟空请了各路神仙，然而这一次又没有请悟空，悟空瞬间又一怒，他直接一记定身术定住了七仙女，随即大吃大喝起来。醉酒的悟空误入了太上老君的炼丹房，他又开始疯狂偷吃太上老君的丹药，这一下彻底将玉帝惹怒了，他这一次准备派出10万天兵捉拿妖猴，而派出了这10万天兵竟然和猴子和孙打得有来有回，大哥这也太挫了吧。而随即4天王和10大天兵都捉拿不了悟空，直至三眼王二郎神登场，二郎神的战斗力果然强硬，只见他与孙悟空大战300回合，太上老君趁其不备丢了一个圈，那么也因此终于擒住了悟空，但谁料悟空刀也劈不死，火也烧不熟，总之各种方式都无法将悟空杀死，对此玉帝很是无奈。这时太上老君道，让我用八卦炉炼他狗子的，结果在7749天之后，不仅没有烧死悟空，还使其练就了火眼金睛。此时的悟空已然无敌，直接大闹天宫，众神仙无计可施。只见玉帝大喊一声，快请如来佛祖。如来佛祖一登场就要和悟空打一个赌，就看他一个跟斗能不能飞出自己的手心，如果赢了就让他做玉帝。结果一个跟斗之后，悟空发现了5根神柱，他觉得这一定是天边的擎天柱，为了证明自己来过，他留下了几个大字，齐天大圣到此一游，写完还在上面撒了泡尿，就舒爽。结果这自然是如来佛祖的指门，只见如来佛祖翻手一掌，悟空就此被压5指3下，结束了罪恶的一生。好，这就是六道今天给他带来的西游记，如果你对本节目感兴趣，可以数字3连支持一波。
如果你对我这个人感兴趣，不妨关注一下我的新浪微博和视频站，这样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我最新更新的节目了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